日前，美国总统拜登向国会提出2025财年联邦政府财年预算草案，国防预算再次刷新纪录。在此情况下，美军印太司令再次臆测所谓攻台节点，炒作所谓台海冲突。美国智库则发表报告称，美军如果介入，关键弹药库存撑不到7天。那么，美军与智库一唱一和，暗藏怎样祸心？美智库指远程反舰导弹最有用，是否暗指美军将强化亚太反舰力量？美国联邦众议院军事委员会日前对于美国在印太地区的安全威胁举行听证会。美国印太司令部司令约翰·阿奎利诺海军上将在接受质询时，臆测中国大陆将会在2027年做好攻台的军事准备，并且拿中国军力发展说事，极力渲染所谓中国军事威胁。这已经不是阿奎利诺第一次炒作所谓攻台节点。对此，中国外交部发出严正警告：台湾是中国的台湾，台湾问题是中国内政。解决台湾问题是中国人自己的事，不容任何外部干涉。美国国内一些人企图渲染中国威胁论，加剧台海的紧张局势，挑动对抗，我们对此坚决反对。有观察指出，美军将领炒作台海危机，往往是为了找国会要军费。美国总统拜登日前向国会提出总额为7.3万亿美元2025财年联邦政府预算草案。其中，国防预算再次刷新纪录，飙升至8952亿美元，比2024财年增加90多亿美元。而在2024财年，美国的国防经费已经超过了排在其后面，包括中国、俄罗斯在内的9个国家军费的总和，约占全球军费总额的40%。据美国国防部副部长凯瑟琳·希克斯称，2025财年将侧重加强武器弹药等国防工业基础，提高国防供应链韧性，并将对潜艇工业基地进行历史性投资。国防工业要依托于民用这种基础工业，那实际上呢，它要搞这个自主化也是非常困难的。所以说这一轮投资这个国防供应链其实就是为了保证所谓的自主化，就是为了保证美国国内可以保证主要的这国防项目的供应链。当然，这个是非常困难的。与此同时，美国智库也在为美军哭穷。据台湾中时新闻网报道，美国智库国际与战略研究中心近期发表一份研究报告，指出美国国防工业目前缺乏进行重大战争的能力。如果介入台海冲突，美国的关键弹药库存将在7天内用尽，弹药不足的状况会降低美军的威慑力量，导致台海冲突的可能性升高。这份报告称，复盘近20次兵棋推演发现，一旦发生台海冲突，美军将在3周内消耗5000多枚远程导弹，其中包括4000枚联合防区外空对地导弹、450枚远程反舰导弹、400枚鱼叉反舰导弹、400枚战斧导弹。这些弹药之中，远程反舰导弹最有用。但是兵棋推演每一次的结果都显示，美国反舰导弹库存在冲突第1周就会用尽，而生产同样数量的反舰导弹则需要约2年时间。等到冲突发生才赶工生产，根本是缓不济急。消息传到岛内，有网友立刻表示 ，CSIS 基本上是美国国务院属下一个军工集团的宣传组织，他说的话听听就好了。那这个报告显然它是比较耸人听闻的，它是为了抓眼球，然后呢，烘托气氛带节奏要求美国国会多给钱，然后增加美军的弹药储备，增加美国的国防工业的相关的产能，加强美军的这弹药的库存，以应对他所预计的大国之间的冲突甚至战争。值得一提的是，美国斯坦福大学退休教授菲利普·金巴多在《路西法效应：好人是如何变成恶魔的》一书中指出，美国军工复合体是一头嗜好烹制战争的怪兽。这个庞大利益集团不断将美国的对外政策往战争方向推，通过制造战争和冲突，挑动军备竞赛来获取巨额利润。而智库就是军工复合体为美国对外政策提供建议而成立的。
资料显示 ，CSIS 这家智库的资金主要来源于以洛克菲勒为首的40多个石油财团，而洛克菲勒财团也是军火大鳄洛马公司最大的股东。CSIS 去年12月底曾发布兵棋推演报告，表示，如果未来中美发生对抗，美国可以凭借部署在关岛、夏威夷等地的战略轰炸机和大量的隐身战机，携带2200多枚 AGM-158C 远程反舰导弹，在接近1000千米之外对解放军的军舰进行打击，从而锁定胜局。事实上，被吹捧得天花乱坠的 AGM-158C 远程反舰导弹，正是洛马公司生产的。那实际上这种操作在美国是非常常见的，它就是为了绑架美国的这个所谓国家利益，绑架美国的政府或者国会。那么通过这些操作呢，来达到为特定利益集团谋利的这种目的。美国智库报告指出，对付他国战舰远程反舰导弹最有用。外界称，这暗示着美军可能将重点发展远程反舰能力。那么，美军当前最先进的远程反舰导弹 AGM-158C 有怎样的性能呢？这款远程反舰导弹脱胎于美国贾斯姆系列的 AGM-158B 导弹，所以美国军方干脆给了新编号 AGM-158C。它在2013年首次试射，至今未参加实战。其弹长4.27米，直径0.55米，翼展2.4米。与美军装备最多的鱼叉反舰导弹相比 ，AGM-158C 最大的优势就是射程远。鱼叉反舰导弹的最大射程在100到300千米之间，而 AGM-158C 采用了一款小型涡扇发动机，最大射程可达1000千米，超过目前世界上几乎所有防空武器系统的拦截范围。此外 ，AGM-158C 的战斗部比鱼叉的战斗部重了1倍，重达457公斤，毁伤能力也更强，一枚就足以对5000吨以上的大型水面舰艇造成重创。AGM-158C 采用了先进的复合制导技术，在飞行初段和中段采用的是惯性制导，末段则采用主动雷达红外成像制导。在整个飞行过程当中，还可以通过被动无线电接收或自动威胁分析来重新规划飞行路线，从而实现发射后不管的状态。另外 ，AGM-158C 的雷达隐身能力相当出色，因为它完全继承了贾斯姆导弹一直以来的气动外形，包括弹体比较扁平、橄榄形头部和内埋式发动机进气道，使其对传统的分米波、厘米波雷达具有较好的隐身效果。而且 AGM-158C 是高压音速，飞行时的气动加热不是很明显，再加上采用了能够抑制红外信号的特殊发动机喷管，所以红外隐身能力也比较出色。美军在设计 AGM-158C 时还严格控制了其重量，仅为1.14吨，比一辆家用小汽车还轻。即便是战机，也可以挂载较多数量。例如，美国空军的 F-15E 多用途战斗机可以挂载5枚，美国海军的 FA-18EF 舰载战斗攻击机可以挂载4枚，而美国空军经常派往西太的 B-1B 战略轰炸机，理论上可以挂载24枚。如果 B-1B 恢复外挂架挂载，理论上其挂载数量增加到惊人的36枚。尽管 AGM-158C 具有诸多优势，但美军的采购数量却并不支持其成为主力反舰导弹。2017财年，美军采购了36枚；2018和2019财年总共采购了100枚；2021和2022财年采购了97枚；2023财年采购了83枚，预计2024财年采购118枚。以当前434枚的采购总量，想取代美军现役鱼叉反舰导弹的地位还很遥远。有评论认为，美国或将提高 AGM-158C 的产量。去年，洛马公司新建了一座导弹生产车间，并与美国军方签署了一份包括扩大 AGM-158C 在内的导弹供应合同。不过，这款远程反舰导弹存在速度太慢的致命弱点，可能是过渡产品。美军心目中理想型反舰导弹是什么呢？或许是高超音速导弹。值得注意的是，为美军补短板的日本自卫队也有新动作。据日本朝日新闻报道，日本防卫省3月2号在冲绳县羽流森市陆上自卫队盛连分驻地成立了新的第7反舰导弹联队。这是防卫省首次在冲绳本岛成立针对敌对国家舰艇的导弹部队，还考虑部署具有攻击敌方基地能力的远程导弹。
据报道，日本政府正在延长导弹部队使用的12式反舰导弹射程，并考虑在以西南诸岛为中心的地点部署改进型12式反舰导弹，以发挥攻击敌方基地的能力。日本这次在冲绳首次设立了反舰导弹的联队，在战时呢，它其实就是为了给这个美国军队充当这马前卒，其实就是某种程度的炮灰。近年来，美国不断炒作所谓中国威胁论，持续强化印太地区军力部署。在反舰能力方面，美军就曾多次测试用战略轰炸机发射 AGM-158C 远程反舰导弹。请教一下杜先生，您是如何看美军这种新型反舰能力？使用战略轰炸机，使用大量反舰导弹对海事目标发起打击行动，这是美国空军新的反舰作战能力。像之前呢，一般使用舰载机，包括其他战斗机来发射反舰导弹。如果使用战略轰炸机进行导弹发射，首先数量大，射程远，另外呢，能够形成很强的海上实战能力，目标呢是对方的航母战斗群。所以美国目前看呢，对于这种武器装备的定性，基本上还是网络、智能、无人、分布几个要素的组合。如果使用目前的 AGM-158C 进行打击行动，美国认为它是网络作战的一个节点，而且按照美国目前在海洋试验所得到的基本结论，轰炸机发射的导弹攻击目标未必由轰炸机去指导，有可能从海上舰艇包括其他点位来引导，实现了 A 导 B 射这样一个作战方式。所以发射导弹的载体不一定就是瞄准目标的这个平台。从这个角度来看呢，基于网络的这种打击行动，会让美国反舰能力得到进一步的提高与发展。美军将注意力放在远程反舰导弹方面，是否意味着海上作战模式会发生变化？崔先生，是的，我认为这个确实是意味着海上的，至少是从美军这个角度来看的话，他认为他未来海上所要打的仗跟以前有很大的变化了我们把这个变化呢，总结成一句话，但这句话可能有点挂一漏万，就是美国人开始越来越重视反舰作战了。这个变化不是说这2年刚开始的，16年左右，美军就已经认识到它存在这方面的问题了。这方面的问题是什么呢？就是美国过于忽视反舰作战。说句俗话，就是未来美国可能要跟大国打仗了。然后这个仗最可能在哪儿打呢？一个是西太，一个是欧洲，欧洲的就是大西洋海域。他具体了研究了一下他的对手，潜在的对手，他发现一个问题，他跟他潜在对手相比的话，他的反舰导弹射程威力技术水平都差很多。然后我们就注意到，从那时候起，美国人做了2大方面的事儿。第一个，鱼叉明确了，以后不再你即便是改进，你的潜力也已经挖尽了，所以我不再用鱼叉这个系列的东西了。第二个，中程的、远程的，采用先进技术的这些导弹，我都要大量的用。那我们梳理了这一些东西呢，做一个结论：这些年来，美国的确越来越重视反舰作战了。而重视反舰作战的背后，实际上表明，在美军的认知之下，他未来要打的仗，跟他冷战时期和后冷战时代的那些仗，已经大不一样了。日前，美国空军在太平洋进行了一次空射快速响应武器测试，实际上就是 AGM-183A 高超音速导弹。美军称，一架 B-52H 战略轰炸机携带这款导弹从关岛起飞，成功进行了测试。那么 AGM-183A 导弹此前一直在美国本土进行测试，这次为何选择在关岛进行？这个高超音速导弹项目去年已经宣布下马，如今又在测试什么？据英国路透社报道，美空军3月19号称，已在太平洋海域成功进行了空射高超音速武器测试。美空军公布的照片显示，此次进行试射的 AGM-183A 导弹，在前部和后部均有一条黄色环带，还可以看到导弹的序列号为 AR-AUR-005，表明其为实弹。有分析指出，选择在关岛测试有着明显的针对性。关岛作为美军印太战略在太平洋方向的重要支点，一旦未来在这里部署高超音速导弹，借助战略轰炸机航程远、机动性强的优势，战时可以快速打击对方的高价值目标，平时则发挥威慑作用。确实针对性还是比较明显的，因为这是
美国首次在本土以外的基地试射高超声速武器啊，而且选择的点位是太平洋上第2岛链的重要的美国的据点关岛。借助此次试射啊，一方面验证了一些高超声速武器的技术，另外一方面也是做给相关的美国认为的大国竞争对手来看。此次测试，美国空军和承包商都进行了高调宣传，被指有试图挽救 AGM-183A 导弹项目的意图。早在去年3月，美国空军就宣布 AGM-183A 导弹项目下马，但计划内仍有2次飞行测试将继续展开，以搜集数据用于技术储备。而去年8月19号已经试射了1次。有观察指出，上一次试射美空军连是否成功都未透露，这一次则除了声称测试取得了成功以外，并未披露任何其他细节。很明显是不自信啊，甚至于可以说这次试射到底有没有成功，都要打一个大大的问号。因为之前 AGM-183A 有多次试射都失败啊，甚至于导弹都没有离开这个轰炸机的挂架啊，所以显然美国军方对 AGM-183A 这个项目是比较失望的啊。也有评论认为这将是 AGM-183A 的最后一次试射。美空军在西太进行 AGM-183A 高超音速导弹试射，却对试射的细节，发射后使用固体助推火箭飞到高空，随后头部整流罩裂开，释放内部搭载的无动力高超音速滑翔飞行器。这个高超音速滑翔飞行器能够在临近空间内进行类似打水漂一样的高超音速机动飞行，其最大的射程超过926千米，飞行速度可达10马赫。但也有报道称，其最大射程可达1600千米，最大速度能达到20马赫。然而 AGM-183A 却成为美国近年来试射失败最多的武器之一。该弹曾于2021年4月、7月和12月，和2022年6月、2023年3月5次试射失败，其中最离谱的是第3次和第5次，导弹竟然因未脱离挂架而失败，也就是说纹丝不动地一直挂在 B-52H 的机翼下。除此之外 ，AGM-183A 的高造价也饱受诟病，它的造价预计在1500万到1800万美元。而且 AGM-183A 弹头类似圆珠笔笔尖的形状设计，使得其战斗部尺寸过小，重量不够，只有30到50公斤，被指毁伤效能有限，跟俄罗斯的匕首相比，战力差太多。由于这款蒸汽弹不争气，美空军已经决定取消该项目。这次试射应该是出于科研需要，收集数据。事实上，在宣传取消项目之后，美空军已经将高超音速导弹的希望寄托在高超攻击巡航导弹项目上。HACM 导弹是一种由超燃冲压发动机驱动的吸气式巡航导弹，正在由洛马的竞争对手雷神技术公司和诺格公司开发，计划于2027年开始装备美国空军。根据目前已知的信息 ，HACM 导弹将具备至少6马赫飞行速度和1000千米左右最大射程的能力。相比于 AGM-183A， 它具有尺寸更小、单架次战机上的搭载量更多、飞行弹道更灵活，以及可搭载其的战机平台选择更为丰富等优势。不过 ，HACM 导弹项目还处于发展初期，未来能否攻克超燃冲压发动机技术难关，有待观察。美国在高超音速武器领域的研究起步最早，但研制列装进度却大幅落后于俄罗斯等国。近年来，美军给外界一种弥漫着高超音速导弹焦虑的感觉。为此，美国军工企业都加快了相关导弹项目的研制。美国海军战略系统项目主任约翰尼·沃尔夫中将近日透露，美国海军正计划为高超音速导弹建造专门的水下试验设施。美国专家认为，美国将由此获得他国尚未掌握的潜射高超音速导弹能力。沃尔夫还介绍了美国海军的高超音速导弹部署计划。目前，美国海军和陆军正在联合推进常规快速打击高超音速导弹项目。美国陆军在此基础上发展暗鹰高超音速导弹，它的最高速度可达17马赫，最大射程2775千米。美国海军则计划在本世纪20年代中期，首先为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配备该导弹的海军型号，
并预计最终在本世纪30年代初安装在最新型号的弗吉尼亚级攻击核潜艇上。美国方面可能当下就已经构思了这种，既可以空射，也可以用舰船和潜艇发射的模式，来更加完善它的高超声速武器的发射平台啊，让一种导弹在多个平台上可以发射，可以对对手构成一个相对立体的这种威慑模式啊。但是当下来说的话，既然它在高超音速武器研制方面还没有达成技术的突破，显然这种规划和武器的发展的进程来相比的话，是有点过早了。美国罗马公司曾发布一个暗鹰导弹的作战模式展示视频，模拟陆海空力量对敌岸上基地进行打击。视频中，通过侦察卫星获取目标位置等信息后，然后通过数据链将信息分发给各作战平台，紧接着多枚导弹射出。小岛上的暗鹰导弹发射后不久，在空中放出高超音速弹头，弹头近乎向下俯冲，获取更高速度之后，向目标平飞而去，最后调整方向对目标进行打击。不过，有分析指出，美陆军暗鹰导弹原计划去年实现交付，而研制进度却再三推迟，至今还没有展开全面试验，前景如何还没有确定。在此背景下，外界对美海军发展潜射高超音速导弹的前景并不看好。美国空军日前在太平洋成功进行了一次 AGM-183A 高超音速导弹测试，这是美军首次在关岛试射高超音速武器。请教一下杜先生，为何说此举针对性明显，也有作秀的成分？AGM-183之前4次测试2次成功，如果从成功概率上看呢，非常低。美国准备把这款武器装备全部淘汰。那么这次如果在2岛链最核心、最重要的关岛进行发射，很显然的意图很明确，第一要钱。美国认为呢，自己在超高声速武器方面与中俄有重大差距，特别是俄罗斯在俄乌冲突中已经实现了多款超高声速武器实战化，美国差距很大。如果能够在实验过程中显示美国试验的基本状态，对于强化今后的科研以及资金投入会起到重要作用。第二是防御，美国认为超高声速武器进攻与中俄差距大，要想迎头赶上难度极高，所以美国目前在太平洋中部所进行的 AGM-183空射武器试验，目标呢是用雷达跟踪导弹轨迹，在跟踪过程中寻找击落拦截超高声速武器的基本状态。所以美国目前看呢，如果能够在进攻方面处于弱势，那么在防御方面一定要处于强势。所以这次测试行动说明，美国如果把自己的超高声速武器装备在大国竞争的家门口搞试验，至少美国的能力能够得到某种程度的放大，同时呢，对于防御超高声速武器也能够起到重要作用。美国现役的民兵3洲际弹道导弹采用的是单弹头设计，搭载 W87型核弹头。有美军高级将领公开表示，重新部署搭载多枚弹头的陆基洲际导弹十分重要，应该考虑将未来的哨兵洲际导弹调整为多弹头配置。请教一下杜先生，您是如何分析呢？目前美国3位一体核打击力陆上以及相对比较弱，像民兵3导弹服役时间很长，而且是单弹头，无论是打击威力、突防效果，包括生存能力都达到了非常低的状态。与俄罗斯目前正在研制这种亚尔斯、白杨，包括萨尔马特有重大差距。如果下一步哨兵导弹采取多弹头分导式的打击方式，特别是加装超高声速弹头，这样呢，打破对方弹道导弹防御的能力将会大幅的提高。同时呢，对于民兵3导弹的更新换代也能够起到重要作用。目前如果把美俄陆上一级核打击弹头平台去比较，美国已经是老掉了牙，技术状态、作战能力严重堪忧。如果能够让哨兵导弹快速加入现役，即使是采用警射方式，对于提高技术水平、技术状态也能够起到重要作用。所以，美国强化传统3位一体核打击能力，目标呢就是强化陆上一级的短板，通过延长陆上一级打击能力的综合状态，让美国在大国竞争的核竞赛中处于优势位置。